这里卖牛肉的生意极好的，说是乡里的黄牛肉，58块钱一斤。这里路过的，一个一个的都在这里拿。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来到了王家坪，赶场的、赶集的地方。今天应该是年前最后一次赶集吧，这边人员是非常的多，几乎都走不动。是皮卖卤菜的，要新鲜红辣椒，刚来七分，10块钱老金，10块钱卖老金。红辣椒，新鲜红辣椒，要新鲜红辣椒，刚来七分，10块钱老金，10块钱卖老金。红辣椒，新鲜红辣椒，要新鲜红辣椒，刚来七分，10块钱老金，10块钱卖老金。红辣椒，新鲜红辣椒，要新鲜红辣椒。过年了，买这些零食吧。买干货的，买鞋的。过年了，现在赶集的话，就会多了一个春联呐、这些挂饰的一个摊位了。这个只是卖一个季节。10块钱在这里买了一把菠菜，2把青菜，还有1把芹菜，还带了一点蒜苗。两个老人家还好客气的。这里还有一个配钥匙的，现在这种师傅也比较少了，一般都是什么上门看锁啊，这种专门配钥匙的，也怕只有到这个赶集的地方才能找得到。6块钱，这是白色，是山药粉，那个是红薯粉。十几啊？18。这一次赶集应该是在株洲赶集里面应该是条件最差的一个地方了，王家坪赶集的地方。但是赶集嘛，其实老实讲也就是赶一个气氛，相对来讲也买个实惠。粉条、油条，还有一些乡里面的蔬菜。